欢迎收看，我熊老师陪你教数学。那我们前面有介绍过这个三四五直角三角形，然后这个在斜边上面取高的其他线段的数字啊。那我们那个时候有说我们不要背，但是就是有点印象。那包括整个这个所谓子母定理直角三角形斜边上取高呢，我们都是一样就是说你也不用特别去背虽然我还是可以在这里背给你听，就是说这个的平方是这个乘这个，这个平方是这个乘这个，这个平方是这个乘这个，但是 OK。那我们要学的是什么呢？我们要学的是去使用相似三角形。也就是说，很多学生在看到这样子的相似三角形里面呢，他可能好，我们因为在推论子母定理，所以他知道了这个比这个会是这个比这个，可是他反而容易忽略掉，其实这个比例就是三比四的比例，对不对？好，即便我这个5不出来，你还是要知道它的比例会是三比四的比例。那也就是说，这个是3:4:5，所以我可以从这个角度来去算它的其他线段。那3:4:5的话，3A 4A 5A 5A 等于3 A 等于0.6 嘛，所以这个3 A 的地方是0.6×3是1.8，对不对？好，那么在这边也是一样。要注意哦，3是短的嘛，就是这个尖角点的这个对边3:4:5，3:4:5，这一次呢 5B 等于4 B 是0.8，那么4B 是3.2，你看我这样也是取得这个，对不对？好，那这个4A 是2.4，或者说3B 也是2.4，这样子。那就是说我们要懂得去寻找，懂得去使用相似三角形的线段长的比例，而不是说去记说这个的平，这个比这个是这个平方9:16啊，然后这个就是 2.4 啊，然后不是这样子就是多去比。那如果是老师呢可以多出一些不漂亮的数字也就是让学生不得不去用相似型的比，像我们前面有那个4:5，我们今天不是有一题那个矩形吗？结果说这边4这边5，那你如果真的要去比的话，4:5比根号是11啦那所以其实它这个做下来呢，这边就是4:5，4:5比根号是11所以你这个要去算会很丑啦。然后这边也是4:5，4:5比根号是11那只是我们那个时候要取的是最后这个比起来4:5比4:5这个是16:25这样。还有印象吧那这里附带介绍一下来看一下之前的作业，这个也是很值得练习的啦。这里有一个三角形这是角平分线切下来，这是角平分线切过去，跟你说 AB 是 4,AC 是 5,BC 是 6这个6是指 BC 这样那这样子他问你这个 DP 是多少呢？那这个就是内分比性质的使用啦。好，那其实内分比性质的使用到高中会更频繁的看到，但是在国中我们就利用这个类题练习一下。所以因为这是角平分线切过来的话，这边4这边5这边比这边就是4:5，可以吗？好，这边比这边是4:5的话呢，那因为最后这一条长长的这条是6嘛，所以合起来是9A 9A 是6的话 A 是1，9A 是 6A 是2/3，所以这个对那所以 4A 的话是2/3，4A 是2/3，那么然后又切过来，这里又角平分切过来，所以这边比这边A 它最后就是问 AP 比 DP 嘛，就会是 AP 比 DP 就会是 AB 比 BD 所以就会是4:3/8，所以其实是3:2，这样可以吗？这是这一题，我们之前有做过这样这一题那在这一题的时候呢，我们在这边使用的是相似三角形，对不对？我们当时的这个计算大家可以去翻到前面第6集
这是那个时候的推论过程啦、啊。这是那个时候的推论过程、啊、那我们在这里呢，哈，这个我只是要强调一点、啊、就是说，好，在这里我们使用的是像是三角形四比三，对不对？那面积比，所以这个CGE 哈比上这个 ACF。CGU 比上 ACF 呢，就会是多少啊？要注意哈，四比三，但是它是四比七哈。所以边长比其实不是4比3、啊、是4比7。那4比7的话呢，平方之后是16比9。所以 CGE 比上 ABC, 啊 ,AFC 啊是16比9。也就是说 CGE 是、欸、16比49、啊。所以它是49分之16个 AFC。可以吗？好，我们就很快的再解一次啦。因为我要讲的重点在刚好在这个推论的中间，然后再把 AFC 比到这个 BFC， AFC 比到 BFC， 那这个49分之16就会留着， AFC 会是多少个 BFC 呢？也就是说 AFC 这一块和下面这个三角形的面积比会是几比几呢？有没有留意到这里有3比4？那我要讲的，我在这里要补充这一点，就是说很多学生看到3比4面积比9比16，这是不对的。也就是说老师一定要让学生分清楚，我们现在用的是相似型的话才有所谓的面积比是边长平方比。那如果我们今天用的是同底等高，有没有 AF BF 他们的底在同一条线上，然后顶点都是 C， 所以他们的高会是同一条。好，这条高其实不在 BFC 外里面，但是它还是用这条高，所以同不同底啦，不同底，但是等高。那等高的话呢，其实面积比会是底的比，所以其实 AFC 跟下面 BFC 的面积比呢是3比4。那换句话说 AFC 是四分之三个三角形 BFC。我们换个方式写，我们上次是设 R 嘛，那我们这次换个方式写，我刚好在这个前面的一两集提到说，我很建议大家使用这个倍数，而不是每次都写比。那习惯使用倍数可以让你的这个算式精简，然后也可以让你比较容易想到要怎么去推论。那然后我推论到了 BFC 之后呢，最后要的是这个嘛，这个 BDGF。所以 BDGF 呢又来了，因为这边3比4这是平行线，所以3 4，那一样这个相似三角形一样是4比7，一样面积是16比49，所以这里是16的话整个是49， 49减16是33，所以它会是这个BFC BFC 是49，然后我们要的这一个这个 BDGF 是其中的33嘛，所以 BFC 是33分之49个这个，或者说这个是49分之33个三角形 BFC。 好，这个老师可以带学生多那个练习一下。那么于是最后呢会约掉11/4，等于11/4，所以 CGE 比上这个 BDGF 会是4:11，或者你答11/4，这样都可以。好，那在这里又再多补充一点，就是说学生在看老师这么流畅的解过来的时候，就会有一种困惑，就是我怎么知道我要找哪个三角形去解。那这个其实我们在全等那里就已经有说明过，就是你可以去寻找它的脉络嘛。我现在题目问的是 CEG 要去比到
ABCDGF， 没有错啊，你不知道怎么过来嘛，那不会让你隔这个三四重五六重才比得到啊，其实大概你一层比不到，大概就是两层。那去想想看，你的这个 CEG 哈，你可以拿它跟什么来去比嘛？要不然就同底等高，要不然就是什么中点，要不然就是哦相似型嘛，对不对？好，那我们就发现有一个相似型是 AFC， 对不对？那 BDEG 也是啊，在这边哈。那很多人可以比这个三角形和三角形，你会知道它是相似型。问这一块就突然不知道怎么办了。其实这一块就是这个相似型组合里面的另外那个部分嘛，所以其实你可以从它发现你是要找 BCF， 然后这两个又刚好有等高，就会接到。这是这一题。然后上一次的作业。小明站在路中间，两旁各有一盏路灯，结果这个影路灯打到小明，把小明就会有一个影子在地上嘛。刚好左边这一盏路灯造成的影子，小明的头刚好在右边路灯的底下，而右边这一盏路灯所产生的小明的影子的头刚好也在左边这一盏路灯的底下，也就是说底下你会看到这里躺一个人。糟糕，不会画人。哦，这里也躺一个人。这样，然后小明其实是在上面。哦，这样，三位一体。来，好，那如果这两盏路灯高的是五，矮的是三，哦，那请问小明多高？哦，小明高，不知道，不知道是 X 哦。糟糕，被我画乱的哦。X 啊，好，小明的高是 X， 那于是呢，那我们可以在这里哈，这个用很多方式来去处理它啦，比如说，这边比这边哈，三比 X 是会是这边比这边，所以我可以就把这一块跟这一块的比哈，直接说它是三，更正哦，不是哦。那我们可以从这个小的这一个，这里就有一个相似型嘛，这里 X 这里3，所以我可以这么说，这边是 X 比3，对不对？那也就是 X， 如果说这个是 X 的话，这个是3，那这里呢就是3减 X， 这样看得出来吧。好，这个 X 这个3嘛，所以这里比这里是不是 X 比上整条是3，对不对？好，那这样这一个会是3减 X， 就是画上面这样子。好，那然后呢再看右边这一个，那既然你如此，我们是就得到这个是 X 比，要注意哦，这个都是比，所以我特别把它圈起来， X 比3减 X 嘛，然后这个就是 X 本人，它不是比，它是数字，然后这个是5，所以我就可以得到 X 比5会是3减 X 比，那这两个合起来，又是3，好，我就可以用这个来解 X 啦，所以我就可以得到15减 5X 等于 3X， 所以 X 其实是1/8呢，奇怪吧？那它其实是这个有一说，你可以把它变成一种公式啊。底下有没有是这个8是3加5啊，上面这个15是3×5，但是不要背啦，不要背，你每次遇到就这样子去推论一番就会有答案了，也不会很久，那有概念就好了，就是说我用这个把它取得一个底下的比，再用这个把它解出来。那也可以怎么样，我们前面有说嘛，你如果取得一个那个相同的物理量，比如说这边 A 比 B， 用 A 跟 B 来去描述 X， 跟这边用 A 跟 B 来去描述 X， 那会一样。好，那这样当然也可以，只是这样你有两个未知数，只有一条方程式，就是比较不容易画掉啦。然后一样是上一次的这个作业，我们要把这个面积切成1:2的两个部分。好，那
要怎么切呢？因为这个其实这个我们在梯形那个单元，没有教。那我们在梯形那个单元好像有等分啦，但是这里是要分1比2。那所以就是说，融合这个梯形那个单元的知识和融合这个我们在这里教等分线段的知识哦。那因为你切出来的三角形，我这样一刀切下去，这个是不是三角形？如果这个三角形是这一个的是一比二的话，那也就是说这个三角形是整个的三分之一嘛。那梯形是上底加下底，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二，对不对？好，那三角形是底乘以高除以二，这边会约掉嘛，所以你大概从这里就可以推论出来，我这个 AP 必然要是上底加下底的三分之一。AP 必须是它上底加下底的三分之一啦，那这样子才会切出来啊。那所以就是我们前面那个三等分线段，首先你要先取得上底加下底，所以延长它 DC 复制一倍，这样子复制一倍之后，这个取叫一，然后剩下来做的就是我们前面教的那个等分线段，做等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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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连过来，然后复制角，连过来，这样子。P 点即为所求，我就不写了。好，那应该这个看得懂我在做什么吧？好，如果看不懂的话，回去看那个等分线段那一集。最后介绍的知识是这两个啦。好，这个也是大考的题目哈。这里有一个三角形 ，AH 是8 ，BC 是20。然后这里有一个半圆，好，那在这里补充一下有关半圆的知识，就是说圆的话，他说切底面，那从圆心拉过来的这一条线会垂直，所以他这里有画垂直记号给你，这样叫做切。好，那这个半圆切 BC 与 F， 那然后跟你说这条跟它平行，求其半，这个半圆的半径 OE， 那求 OE 其实就是求 OD 啊，其实就是求 OF 啦，可以吗？那这样子的话会是多少呢？已经告诉你 AH 是8了，这是8，可以吗？好，那从 这个里面有一点关于圆的知识啦，所以这个不会写没有关系。那因为我们还没有教到圆，半圆的话半径都会一样长的，所以这一条会跟这一条一样，会跟这一条一样，所以如果说这个是 R， 这也是 R， 这也是 R， 那么其实 D1 是 2R，D1 是 2R 呢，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这里有一个相似形，有没有？这个 A B C D E 有没有？这条平行底下嘛，所以 2R 这是 2R， 这是20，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得到AD 比上下面的这个B 整条好了，B 整条 BAB 就会是 2R 比20，也就是 R 比10啊。那这个 R 比10那我们前面也有教到一件事情，就是说相似三角形里面的特殊线段的比例都会一样，所以我们既然已经知道这里有一个相似三角形，这个跟大的是相似三角形的话，好，那这个 R 比10的比例呢就会落实在它的高的位置，好，也就是这个假如中间这一点这个叫 X， 那么 AX 的话呢比上 AH 呢也就会是 R 比10，那我们已经知道 AH 是8了嘛，
我们已经到 AH 是8了，那 AX 是多少呢？因为 AH 是 8， 而这个就是 R， 所以 AH 就是8减 R， 所以8减 R 比8等于 R 比10，这样子，那就可以算8R 等于80减 10R， 所以 18R 是 80R 是9/40，可以吗？好，对，最后，最后介绍这个知识，任意的一个四边形被对角线切割成四块都会符合，这点很特别哦。任意一个四边形被对角线切成四块都会符合甲乘以丙面积，甲乘以丙会等于乙乘以丁。任意的四边形对角线切成四块之后，这两块乘积面积，这两块相乘就等于这两块相乘。那么为什么呢？好，为什么呢？我把它切成四块之后，我说如果这边比这边是，不用比啦，就真的啦，就是 A 和 B， 好，这个这一段是 A， 这一段是 B， 这一段是 C， 这一段是 D， 如果说这样子的话，对不对？好，那么甲比乙，因为他们是等高嘛，这个 A、B、C 里面，甲跟乙是不是等高？等高就是底的比嘛，所以甲比乙是 A 比 B。好，然后乙比丙，乙比丙的话会是这边嘛，有没有？也是等高 ，C 比 D， 乙比丙等于 C 比 D。然后这个丙比丁呢，丙比丁会是 B 比 A， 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三角形，等也是一样等高，丙比丁是 B 比 A， 好，那你看我们下面把它排成一排，甲比乙比丙比丁，甲比乙是 A 比 B， 乙比丙是 C 比 D， 好，丙比丁是 B 比 A， 我在这边在通分的时候上下两个乘 B 嘛，所以甲乙丙比起来会是AC 比上 BC 比上这个 BD， 那因为我这里就已经有 B 了，我就不用再乘了，所以丙比丁，丁会是 DA 啊，所以他们四个比起来会是 AC 比 BC 比 BD 比 DA， 所以当我甲丙乘起来的时候就会凑齐 A 和 C 和 B 和 D， 就凑齐 ABCD， 所以这个甲乘丙好 B，甲乘丙比乙乘丁，就会变成 ABCD 比 ABCD， 就会是1比1啊，就是这样，就会等于1比1， ACBD BCAD， 这样就会凑起来就会变1比1。那就是这个知识，就是说任意的四边形，任意一个四边形对角线拉起来，对面的这两个三角形的面积相乘就会等于这两个面积相乘，可以吗？那么我们呢，这个关于相似形，关于面积比例的这样子的推论，到这一集呢就教差不多啦。那我们下一章开始会教圆，好，我们自己上这里。